都市档案之可恶的李老板居然又让我去砍树，谁呀？没过多久，狗熊岭变天黑了。算了，再走走看看。气死我了，怎么又回来了？光头强向天上开了几枪，希望有人注意他。可他发现没人注意他后，光头强在家吗？不管了，进去看看。